来，先吃个肉丸110。客人，小姐，咱的好朋友肉丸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脚肥肥叫推推。今天是礼拜五，嘉义弥陀夜市。那个夜市的部分哦，我们今天做完之后，明天开始哦，就是礼拜。紧笑，点解远个？你阿伯啊，连厝内底物件拢要吞出来。开始啊，在直播啊。相当远。我们明天开始，好，今天做完之后，明天开始休假，休到下个礼拜四、礼拜五正常营业。目前规定是这样子。等一下，我先去拿一下碗。哦，明天开始我们就开始休假，夜市场部分就开始休假，然后宅配的部分一样有营业，好，那宅配的部分，佑廷哥哦，因为这一次疫情的关系，好恐怖哦，我口罩先挂开了，有点恐怖，而且他都转过来这边打。这一次因为疫情的关系哈，所以我们因为夜市停止叫卖，所以宅配的部分，佑廷哥办了一个活动，跟大家度过这个共体时间。哦，那活动的内容就是现在开始，你只要购买满3000块，哦，老板就送你一支花枝，哦，大花枝，哦，免费送你一支大花枝吃。好，这是第一个活动。第二个活动是宅配的部分运费。哦，之前我们是24公斤250嘛，那我们现在就是24公斤收99块。好，那你如果48公斤，就是收99加99，198。好，48公斤，就是如果超过24公斤，就是变成198了。好，那你最多可以买到48公斤。好，最多可以买到48公斤。好，48公斤以内运费就是99加99。那如果24公斤以内，就是运费就是99。好，这两个活动，好，佑廷哥这一次因为疫情的关系办了这2个活动，跟大家度过这个共体时间，让大家不用说担心说哦买不多还要运费什么的问题哦，运费只要收99块而已。哦，那这个活动会到什么时候？目前我还不知道了。哦，但是从今天开始就这样了。哦，可能至少会到下礼拜的啦。好，那你们如果说那个我们夜市没有营业这段时间，家里东西没有要补货的话，就可以透过宅配的部分来下定。哦，货运一样有工作，哦，一样会帮你们寄到家里。哦，那个夜市的部分目前是暂定到下个礼拜四，休息到下礼拜四，礼拜五正常营业。好，那之后如果有其他的最新消息，就是有变动的话，我们一样会在脸书粉丝团或者是 YouTube 跟大家同步宣布这样子。同步在 YouTube 或者是脸书粉丝团跟大家宣布。所以你们如果还没有追踪脸书粉丝团，还没有订阅 YouTube 频道的，我们还没有订阅脚肥肥叫推推的，记得帮我订阅一下，追踪一下。好，以上活动跟大家报告一下。那等一下我们再说一次，人多一点的时候我们再说一次。
那今天一样有营业哦，今天礼拜五弥陀夜市一样有营业哦。如果住嘉义的要补货的，可以趁今天那个疫情前的最后一天哦。目前疫情的状况，我也跟大概报告一下，就是彰化以北的夜市现在目前都是不能营业的了哦。今天佑廷哥已经有收到社头夜市打电话的场主打电话来说，现在夜市不能营业了，所以自己要小心啊。然后有要来夜市的，或者是你要出门的，记得戴口罩。好了，以上跟大家说一下，我要直接把碗回去Q到土美了。点名了，树德鸡饮是鸡饮吗？鸡饮还是鸡城？小胖、聪明、苏三明、蜀瓦休息哦，小胖就是休息了。彰化夜市没有做，然后其他夜市，反正佑廷哥就想说先休一个礼拜，先观察一下啦。哎呀，先观察一下，因为他自己也会，他自己也会担心啊。对啊，嘿嘿。有叫两杯红茶。有叫两杯红茶。那个是诶，有叫红茶。我落去。好的，40個啊，40個。40啊，樱桃啊咯，唱的不知道听得很痛，靠腰啊！一般的那刚上一个直播了，你现在又在讲。上一个直播你现在还讲，你分明是想要挑起大家的对立，分明是想要挑起喜欢听跟不喜欢听的人的对立。树德、聪明、玉如、丽媛，随身携带酒精，我没有带酒精，我只有戴口罩而已。现在酒精不是说也大缺货了，不然就要买高粱来代替耶。你不能专心开车吗？唱歌跟专心开车有什么关系？一般人你在唱歌的时候都不会唱歌啊，你在开车的时候都不会唱歌，你在洗澡的时候也会唱歌啊。有时候在工作的时候也会唱歌啊，我又不是看着歌词唱。如果看了歌词唱还会唱到忘词，那就是我不识字了。希望自己带一支笔啊，就是不要去触碰到别人就对了，这样是最安全、最保险。小胖，你也是啊，你在外面跑来跑去会接触很多人，疫情害死人。你们理发店有差吗？前面咳嗽快闪，他咳嗽就算了，他还转过来我这边咳地面我的心另外霸王我的刮照啊。工厂直播拍卖哦，目前就是先照佑廷哥说的，先办这个运费99的活动哦，跟大家一起度过这个礼拜。那有没有要做什么直播还是什么？那个到时候再看佑廷哥怎么决定。没有。阿正，hello，龙中，hello，小安，hello，玉萍。昨晚才订哦，那也没办法了。昨晚订的，今天应该已经寄出去了。玉品那个就算了啦，因为现在会办这个活动是临时性的哦，
就是因为陈时中今天不知道是什么时候才发布的、说彰化夜市、彰化以北夜市都不能营业，所以才会有现在这个活动。哎呀，所以就算了吧，也没办法，因为也已经寄出去了。我晚上应该不一定了，我也不知道。哎呀，冰卷跟飞升，冰卷跟干贝刚好吃啊。干贝。啊，冰卷呢？冰卷要冰卷嘛，有啊，都有。啊，对了，刚刚有人说要留东西，要留什么？文哲 ，Hello。阿胜休息就没有了啊，就没有人喊了，我要直播，我可能会在家直播吃东西吧，不然就开箱吧。我那个手吊小卷已经开箱好了，结果又听哥说卖完了，不知道还叫不叫得到，想说等叫到再来发。对啊，能不要出门是最好的，不然太危险了。有阿正我有吃过，不过我觉得是还没成熟还是怎样，还是它原本就是这样。